那在谈盘查的问题之前的话，我们还是要说说为何我们要来做碳盘查。那其实目前减碳的议题非常热门，在各国政府啊、品牌啊，或是民间的气候的政策，它在进行一个快速的变化。那这也给予就是企业它一些减碳上的压力。比如说像在我们台湾国内的话，就是我们台湾政府它有订定的相关的法规来规范，我们定期要做到碳盘查，然后并且向相关的机关去揭露这些碳盘查的数据。那在品牌端的话，像是一些比较大型的企业，像 Apple 啊，它就有订定说它在2030年针对供应链以及它的产品来实现100%碳中和。那在民间的部分的话，像现在环保意识抬头啊，消费者他其实都会去看说这个产品它是不是有一些环保的标章，或者是说它有没有取得到像是碳足迹的标章之类的一个认证这样子。那诸如此类的这样子的一个政策的变化的话，我们就是企业在这一块也必须要加紧脚步。那在谈点碳的话，我们减碳的第一个首要的步骤就是要做碳盘查。那我打个比方，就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实施一个减重计划好了，我的第一步一定就是为自己量体重。那量完体重呢，我就会想要去订定相关的目标嘛。所以说像减碳它也是一样的，我们要减碳之前的话就必须要去盘查自己的一个盘查量。那讲到盘查的话，目前我们的观察啦，大多的企业现在还是以就是一个人工的方式来做盘查。比如说 OK， 我们今天就是邀请碳盘查相关的顾问来为我们的企业做一个盘查。那盘查之后，这些数据啊，我们可能是记录在一个 Excel 当中，然后可能像相关的一些原始的单据，它是以一个比较原始的方式储存，它可能是放在资料夹，然后放在我们的部门的档案夹里面的。这样子状况的话，我们就是有大概列出一些像是我们人工盘查它常见的一些痛点，有下列五点。第一个是因为现在法规的快速的变化，企业它没有办法很快速的跟上一个法规，去因应这个法规变化来订定相关的一些政策。那第二个是在资料收集或是在文件的撰写啊这些的，或者报告书的撰写方面花了非常多的时间。那第三个是就像我刚才提到的，就是说我们用 Excel 的方式去做一个计算的时候，它可能一个数字它去 key 错的时候，就可能造成计算的一个出错。那再来就是说企业普遍它没有一个轴心，它没有一个 SOP 去遵循，它不知道如何去进行减量的行动。那第五个是资料留存不易的问题，就像我刚才所说的，这些资料如果它是以一个比较原始的方式，用一个文本的方式去做一个储存的时候，它有可能会污损啊，或是遗失。所以说，当这些问题发生了，然后导致就是没有办法顺利的完成盘查的时候，它将会面临一些比较严重的后果啊。第一个就像是会遭受到罚款。那比如说像是气候变迁因应法里面就有提到，像如果说是盘查不实啊，或者是预期没有盘查的话，会被罚可能是10到100万不等的一个罚款。再来就是降低竞争力的部分。如果说相关的就是有两个产品，如果它是相同的价格的话，产品 A 它有取得了碳标签，那 B 的话它如果没有的话，那如果我是消费者，它就会优先选择 A 产品嘛。那再来就是说减少订单的部分的话，就比如说好像一些比较大型的品牌啊，像是 Apple 啊、 Nike 或是 Amazon 这些等等的大品牌，它通常都会给予供应链一些减碳的一些目标或是压力，它可能要在一定的时间内完成相关的一个碳盘查或者是一些减碳的一个目标。那如果说没有办法完成的时候的话，那势必会受到可能像是减少订单啊，或是被剔除在供应链当中。那第三个是提高成本，比如说像是跟碳盘查最大的关系的通常都是在于能源的使用啦。所以说要去思考，如果说没有办法完成盘查然后进行减量的时候，那就是换句话说它的碳排放就是比较高嘛，那能源可能就是用的比较多，那就是意思就是说 OK， 你今天要付出的一些成本就会比较高。那另外的话就是现在有些国家也开始在征收一些边境的一个碳税，如果进口相关的产品到这些国家的话，它会依照它的碳排放量去征收这些碳税，那这样子也会造成一个企业营运上的一个成本的提高。那讲完这些问题的话，就要跟各位就是谈谈，就是说利用一个数位工具它是如何协助去解决盘查相关的问题。那回应到刚刚提到的，就是说企业普遍它没办法跟上法规快速变化，因为其实现在像法规它的变化就是非常复杂，应该说我们的企业没有办法及时的去掌握到法规的一个变动的时候，很有可能会来不及去采取相关的因应措施，而导致说我们的企业可能它是受到一个处罚或是减少订单啊。所以说用一个数位工具的话，它可以将就是说这些法规啊或是标准或是这些课程的材料把它放置集中在一个数位平台，那使用者他可以很快速的去找到他需要
他想要看的一个文件，来很快速的去了解说这些法规或是标准对于公司的一个影响。那再来是资料收集跟文件处理上很耗时的这个问题。那通常啊，在一个传统盘查的方式来讲的话，我们通常会向各部门去收集相关的碳盘查的一些资料，像是一些原始资料，像是一些加油单据啊，或是那个一些燃料使用的一些单据之类的。那除此之外，你还要再向外部的部分，就像供应商，他要去索取相关的泵表的一些原料的资料。那这些收集数据的过程中非常的繁杂，然后也非常耗时。那如果说其中一个单位或是一个供应商，他提供的资料不符合我们所期盼的一个格式的时候，一来一回其实会花费非常多的时间。再者是说，收到这些资料之后还要加以整理，然后还要去把它计算出最后碳排放，更何况还要再就是撰写相关的一个报告书，会非常的耗时。所以说，透过一个数位工具，它可以将这些资料去建立一个资料共构的平台。也就是说，所有人就像各部门、供应商，或是我们内部的盘查员，他可以在单一个平台上去做这些资料的一个自动的收集啊，或者说自动的一个截取相关的原始资料及整理，最后自动的生成一个报告书。那可以将原本的人工盘查的耗时可能减少到剩下五分之一。那再来是说，计算容易出错的问题，就像我刚才提到的，就是说，一个人工盘查的方式，它可能是用一个 Excel 的方式去记录所有的公式，或是去截取相关的一个系数放在这个 Excel 里面。那只要这个 Excel 呢，它里面它 key 错了一个数字，或是它的单位弄错之后，它最后产出的结果就是一个错误的。用数位工具的方式的话，它可以在里头将这些公式啊，或是系数内建在里头，然后透过你只要输入一些很基本的一些资讯，比如说一些原始资料，像是燃料的种类啊，它使用了多少的量啊，或是它的年份、日期等等的，它会自动去跟那些系数去做一个计算，然后产出就相应的一个碳排放量。那就也就是说，这些自动化的计算越多的话，可以减少使用者他在输入的一个步骤。那减少这些步骤，意思就是说可以减少人为错误的一个可能性。再来是企业他普遍不知道如何进行减量的行动。比如说 ，OK， 我今天那个算出的碳排放，我不知道要怎么样去了解这个碳排放的一个对于公司它是高或是低，那他要如何去评估一个减碳，然后去设定相关的减碳目标。所以说，像一个数位工具，它可以提供用户，它是提供一个仪表板，然后让这些用户，它可以去看到说我们现在的碳排放量它是高或是低，然后来去因应去实施相应的一个减碳的计划。比如说 ，OK， 我今天想要实施一个LED 灯的更换的一个专案的时候，我就可以在这个数位工具里面做一个填写，还有可以去填写相关的一个成本啊，或是它的一个预估减量，或是算出它的一个投资报酬率等等的。那更重要的是，它可以做到一些像是定期追踪专案的一个进度跟绩效。那最后一个是资料保存不易的问题啊，就是说我们原始就是人工盘查的部分的话，它可能是用一个文本的一个文件纸本的一个储存方式。那如果说用一个数位工具的话，它可以将这些文件清楚的把它保存在云端的储存系统啊，或是数据库当中。那在这个资料库当中的话，我们可以很快速的透过一些像是关键字或是日期的方式，很快速的调阅出相关的一个资料。那如果说哪天那个有外部的一些主管机关来查核啊，或是要执行就是一年一度的碳盘查的时候，也可以很快速的将这些资料可以调阅出来。所以讲完就是市面上这么多的数位工具的话，那我们在选择这些数位工具有哪些需要考虑的一些面向呢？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是有整理出要挑选一个好的碳盘查系统的话，它有六个评估重点。那第一个是系统的合规还有它的功能性，也就是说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一个碳盘查，所以说必须要去思考说这个系统它是不是设计上是不是有符合到像是 ISO 14064 14067啊，或是 GHG protocol 的一个标准去做一个设计。那如果没有按照这个方式去设计，那最后产出的一个报告啊，或是一个碳排放的量，它可能没有办法去通过相关的查证。那第二个是说系统的操作易用性啊，那也就是说像我们在做一个碳盘查的时候，可能只有少数的部门的人员他了解其中运作的方式。那如果说今天我需要其他的部门去做一个资料的填写啊，或是
或是资料收集的时候，他们不见得会了解说像碳盘查它的背后的一些原理，或是它的一个最终的目的是什么。所以说一个系统它操作易用性是，如果说这个人是没有一个背景的人，他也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些碳盘查的资料放到这个系统里，就是一个相对应的地方去汇总出所有的一个碳盘查的一个资讯。那第三个是系统的架构弹性度的部分，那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系统它是不是可以提供多种的架构方案，像是它是可以透过云端的方式啊，或者是说一个买断的方式。那再者就是说有些企业它的资料可能是有一些机密性的，它可能是想要在一个封闭网络的状态下去建立这样的系统，那 这些系统上它是不是可以支援像这样的客制化，这都是一个判断的一个依据这样子。那再来是系统安全性，也就是说这个系统商它是不是有安全资安的认证啊，然后是不是有异地的备份啊，比如说像用户他不小心误删了全部的资料时候，这些系统商它是不是可以协助去把这些资料再做一个补救。然后第五个是系统的售前售后服务，也就是说这个系统商它是不是有提供一些在你购买软体之前的话，它是不是能够先提供试用啊，售出之后的话是不是要提供一些完整的一些教育训练去教育用户操作这个系统，以及就是说像我们的那个碳盘查系统的话，它可能很多的是跟一些系数有关，那系数它的重点就是在于说这个系数会定期做一些更新，那是不是保持一个最新的状态，那这个系统商它是不是有定期去做一个高频率的一个维护这样子。那最后一个是比较重要的部分，就是说这个系统上的一个背景，那这系统商它是不是在 ESG 或者 EH 资历是不是足够，它是不是除了碳盘查之外的话，其他的产品是不是可以帮助到用户有更多的一些 ESG 方面的一个管理。那讲完这么多，就是说我们数位工具它的一个面向的话，我们就回到说我们 Quantum Q Carbon 这个产品它是如何去协助企业来完成一个轻松的一个盘查。那首先我还是花点时间跟各位介绍一下说我们 QCarbon， 那我们这个碳盘查系统的话，它是可以完整的去进行就是资料的计算跟分析，也就是说从最源头的原始数据收集，就是我刚才所说的我们这些数据收集它是要跟比如说内部的部分是各部门，外部的部分是供应商，以及就是说查证的部分有查证公司，那这些单位它都可以透过我们这个系统来完成到从原始数据收集中间的计算，还有最后产出报告书并且查证，都可以在这个系统做完成。然后我们这个系统也是依照就是 ISO 条文去做一个设计的，那我们已经把这些ISO 条文把它内化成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让就是一些没有背景的人他可以轻易做一个操作。那我们再谈谈就是说前面所提到的一些常见的问题啊，我们是怎么样用我们这个 QCarbon 去解决的。那第一个是在法规跟不上法规变化，那我们这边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天一个用户是一个半导体公司的 ESG 专员好了，他今天被指派一些任务要去了解就是像是气候变迁法、相关的法规他对组织的一个影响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做到一些比较快速可以取得相关资料的一个动作。那也就是说我们这边有内建就是相关的一个法规资料库可以供用户去做一个浏览，那这个功能的话也可以就是透过定相关的一个清单成为说这个用户他常用的一个清单，也就是说他不必再一个重复的去上网去做一个查找的动作。那我这边就是花一点时间来就是播放一个影片让大家看一下说这个系统资料库它是长什么样子。好，首先这就是一个法规总览的一个资料库的界面，那它可以做勾选这些法规把它加入到我的最爱，也可以勾选之后加入到部门的适用清单，然后点选这个法规进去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法规的条文的一个界面，然后它有相关的函式也有把它再夹带在里头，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修正对照，那也就是说这个法规它在旧条文修正成新条文的时候，它前后的差异之处都会用一些红色显眼的字眼去做个标示。那这边的话就是一个我的最爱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这个用户他在就是把这些常用的法规把它全部勾选到我的最爱之后，他下次在登录的时候他可以直接很快到这个区块去查看他们常用的一个法规清单。然后再来就是说提到就是法规修正的时候啊，其实很常见的问题就是说用户他没有及时去取得到这个资讯，然后结果就是可能过了一年两年之后的话，发现自己的企业他没有那个符合到法规去履行相关的一些那个
责任义务，然后被罚款之类的。所以我们在这一块的话，我们有做到就是说当法规就是修正的时候，它可以设定去收到 email 的通知，那也可以针对这些法规去定期的发动查核的活动来进行这个法规的鉴别，以及它如果说它是不符合的话，它可以发动相关的一个矫正改善的一个追踪。再来谈到就是说我们资料收集它很耗时费力的问题，那就是说我们这个 QCarbon 的话，它是一个资料共构的一个平台，那也就是说系统的管理员啊，或者是内部我们公司内部的使用者，像是各个部门啊、采购啊，或是厂务或者是环卫等等的单位，那在外部的部分的话，像是供应商，那这些人员他都可以透过就是单一个平台，就是我们的 QCarbon 去登录，去把相关的一个资料都把它收集在这其中。那这样好处就是说单一平台就是单一规格，那也就是说常见的问题就是说 OK 我们收到的资料它可能有些是单位是不符合的啊，或者是说它的档案的大小之类的很过大啊，或是资料不清楚之类的，那我们透过单一的格式的话，它就会不会收到一些参差不齐的一些资料。再来就是说我们 QCarbon 它是有支援就是像第三方单位自动送信的功能，比如说我今天要跟那个上游的供应商要相关的系数资料的时候，我们可以自动送信，让这些供应商他即便是他没有就是购买这个产品的状况下的，他还是可以很轻易的回填这些碳排的一些资讯。再来就是说透过 QCarbon 的话，他我们可以就是很随时掌握相关的一个资料收集进度。那像下面这张图所示的，就是说我们会就是在里头它有一个页面是可以展示到排放员他负责单位有哪些，那这些负责人他的缴交状况是怎么样子的。比如说红色就是尚未缴交，那绿色就是已经缴交了。所以说当你是一个盘查的负责人的时候，你就可以针对这些尚未缴交的人进行一个跟催的一个动作。然后再来是提到就是资料收集的一个问题，看到这张表从左到右的话，它是一个从最基础的资料输入的模式到一个很进阶最快速的资料一个串接然后自动输入的一个模式。那所谓比较基础的部分就是像是手动输入或是 CSV 汇入，那这边的话它就是可能是要人工啊去读取这些单据，然后把它输入到系统或是输入到 CSV 档，然后再一次性的汇入。然后在更进阶的部分的话，它可能是用一个 OCR 光学的资源辨识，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有取得一张加油单据啊或是电费单的时候，我们上面我们会用到的一些资讯可能只有日期或是电表号码或者是用电量，那我们这个系统的话它比较快速的一个扫描方式，它就会去自动的去截取里面这些资讯，把它自动导入到我们系统里面的相对应的栏位直接做一个输入。然后再更进阶的是一个公开 API 接口，也就是说用户端的它的资料格式，比如说我们的那个用户端它有自己的 ERP 系统，然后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原料的相关的数据栏位，那它可以就是参考我们 QCarbon 里面它的相对应的栏位，然后去透过这个 API 的接口做一个连接，然后去做一个自动传输的一个动作。然后再来最快速的方式就是客制化 ERP 串接，也就是说我们的 QCarbon 它可以做到就是说客制化相关的栏位去对应到客户端的一个 ERP 系统它所有的栏位，然后去做一个对接，然后去做一个资料的一个自动传输。然后再来是谈到产生报告书，那其实就是我们在收集这些资料的时候，最后要把它汇整成各式各样的报告书，比如说在台湾的话它可能要汇整的是盘查报告书啊、排放量清测啊，或是环保署的一些登录表单诸如此类的，那这一块的话也是花费就是用户非常多的时间啊。所以说我们已经透过就是说那个在 QCarbon 里面相对应的栏位它的程式码的话，已经把它内建在我们的报告书范本里头，那只要就是相关的一些资讯已经输入之后的话，你最后在最后报表产出的部分它可以一键生成这些报告书。那我们这边就是看一下这个 demo 的影片，那我们这边车辆管理相关的资料都已经输入之后的话，我们就要进行产生报表，然后左上方的话这边有些按键它是可以产出相关的报告书，所以按了报告书之后的话，我们可以产出画面上所看到的一个盘查报告书，所以里头的相关的像是公司的资讯啊，或是总排放量，或是排放那个排放源相关的一个清测的话，它都会列在里头。然后下一个的话是谈到计算容易出错的问题啦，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就是传统的人工盘查的方式，它是用一个 Excel 的方式去做一个计算的。那我们这边的话已经就是将所有的一个公式啊还有系数都尽量能够简化并融入在系统当中，去简化这些计算的步骤或是输入数据的一个步骤。那这边的话我也是一样，就是用一个 demo 的影片让各位稍微做一个了解。那比如说我今天要输入一个车辆的相关的一个资讯，我可能是填入相关的负责单位，还有车型啊，还有就是说它的燃料的种类有哪些，还有它的年份跟它相对应的一些像是活动数据的种类啊之类的。那最重要还有就是活动，就是我们用了多少的油嘛。那这边填入之后的话，它下面就会自动产出一个排放系数，对，那储存之后它就会建立出一笔的资料。然后另外的话，我们是用废弃物运输这个当作一个范例。那废弃物运输它是用盐吨公里的，所以它会需要一个起讫点的一个公里数。那我们这边有资源就是 Google Map， 你只要输入起讫点的关键字的话，它会自动去计算出里头的一个公里数，自动带入到我们系统当中，也会把那些公里数做一个截图。然后再来就是说系数的部分的话，我们可以进到系数资料库去选取它的运输资料的相关，它是什么样的车型啊，带出相关的系数。那如果它是一个国际的运输，比如说我要运到国外的话，它可能就会用到一些国际的系数资料库，像我们这边秀的就是一个 EcoEvent 的一个系数资料库，那就可以选取相关的一个系数，然后去带入到其中，然后去产出相关的一个碳排放量。那讲到系数的部分的话，就要提一下就是说我们 QCarbon它拥有非常多的一个系数资料库啦。即便说你今天是一个跨国企业啊，你今天可能是在越南或是日本啊，或是美国设厂的企业，它都不用担心说我们没有那个查不到相关的系数。以下就是我们目前已经有内建的一些系数资料。除此之外的话，因为 Quantum 它除了碳盘查之外，我们有一块是已经深耕多年，像是 SDS 的编写还有化学品管理这一块，因为我们有拥有一个16万笔的一个化学品的资料。所以我们目前正在开展的是一个质量平衡的一个资料库，也就是说运用我们在化学品相关的一个 know how 去把它内化成一个我们质量平衡的一个资料。然后再来就是说企业它不知道如何去进行减量行动的部分，也就是说我们 QCarbon 它有提供一个就是一个明确的一个仪表板，让用户他可以知道说我们企业目前在碳排放的一个现况，它的目前的碳的趋势是怎么样子的，进而去设定相关的一个减量的一个计划。那我们在这个减量模组的计划，它可以去是设定相关的一个减量的目标，减碳的量，还有就是说它比如说我今天要做一个锅炉汰换好了，我可能是要从那个燃油锅炉换成一个升值燃料锅炉，它这个专案它是可以带来多少的预估的减碳量还有成本的，就相应去推估出它的一个它的那个投资报酬率。那也可以让就是管理阶层他容易去判别说这个专案是否要进行一个开展。那再者就是说他可以做到就是说减量绩效的一个追踪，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定期去观察说他逐月的一个在我们专案开展之后逐月的一个数字，就是碳排放的数字它是上升或者是下降，然后在这些趋势线他可以做到就是超标的话他有可以做到一个提醒的一个机制。然后再来是资料保存不易的部分。那我们在 QCarbon 里面的话，在各个资料的输入的时候，它都会需要去夹带相关的一个佐证资料。那夹带的佐证资料就等于说是保存在我们的系统当中。那我们保存在这边的话，它没有一个保存期限的问题。再来就是说我们有做到就是异地备份，所以误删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把它救回来。再来就是说我们这边有资源，就是一键下载这些佐证文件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当就是我们要进行查证的时候，这些查证员想要一次看到这所有资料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功能把全部的文件都下载下来，去提供给查证单位做一个验证使用这样。好，那讲完上述我们的 QCarbon 这个产品它是如何去解决相关的一个盘查上常见的问题，那我们要谈谈说我们在前述的一个挑选碳盘查系统的六大评估重点我们是怎么样做到的。第一个是合规功能性，我们是以就是 ISO 14064-7RGHG protocol 的一个架构去做一个设计的。再来是操作易用性，我们是用一个引导式的操作界面，比如说我们是用步骤式的方式去引导，然后再来就是有些深难的字眼我们可能就是把它变成一个比较大家都浅显易懂共通性的一个字眼，比如说像一些像是排放源的类别啊，可能是类别一类别二直接排放能源间接排放，这些比较深蓝的字眼的话我们可以把它转换成它是一个燃烧燃料的一个方式。那
那除此之外的话，就是说我们在架构的弹性度上面，我们有提供云端版还有低端版，还有提供一些相关的客制化的一个功能。然后再来是售前售后服务，我们可以提供软体的试用。那售后之后的话，我们会提供完整的教育训练服务，官网上也会定期去开出 ESG 相关的一些知识课程。那最后一个是比较重要的是我们的一个背景，我们是已经成立了30多年，然后我们具有非常多国际的一个 EHS 的相关的经验，然后我们深入的产业非常的多年，我们在这一块非常专业。